我是回去了，可我刚才也跟你说了，我在走之前跟我妈大吵了一架，所以呢，我在回去的路上，我越想越觉得这件事情不对，所以我是回去跟我妈道歉的。因为什么吵架？妈，您就跟我回去住吧。这以前还老担心您说两头跑，这身体吃不消，这下倒好了，连回都不回来了。这家里又不是没地方住，对吧？天天的，这天佑还念叨您呢，说他妈做饭没有您做的好吃，这2天连饭都不好好吃了他。哎呦，那可不行，天佑正长身体的时候呢。要不这么的吧，我给你列个菜谱，你让莹莹就照着菜谱给他做。哎呀妈，您知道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您说家里现在这么多事儿，我跟莹莹工作又这么忙，确实是顾不过来啊。哎呀，妈，您不会因为这老头，连您自己亲孙子都不要了吧？啊？哎呀，妈没有，妈怎么可能不要你们呢？那您今天就跟我回去。啊，您说您这天天的啊，好吃好喝的，这还有蛋糕，干什么呀这是？郝成才，怎么，我们连吃蛋糕的权利都没有吗？我跟我妈说话呢，你打什么岔呀？你是太不像话了你！好了，妈，你怎么还护着他呢？他身体不好，他不能生气。他身体不好，那天佑身体好不好，您就不管了。这样，您今天给我撂句话，您是选这老头，还是选这孙子？你就是个不孝的玩意儿！骂谁呢？哎呀，行了，好了，那个儿子，你先回去吧。啊，天不早了，你明天还得上班呢。啊，您又这样，你先走吧。妈，我会把这事处理好的。这可是您说的啊。对，我说。对，肯定是应有偿。我妈肯定是在我走之后跟她说要回家找我的。所以呢？所以呢，应有偿他双腿残疾，天天要坐轮椅的，吃喝拉撒睡哪样都得让我妈照顾。我妈现在说要回家，所以她才情急之下把我妈杀了。而且我妈那么疼佑佑，她所以她不可能丢下我们不管的。他丢没丢下你们我不知道，但你丢下他这是肯定的。你说回去道歉，你看见你妈家着火，你连管都不管，你连一个报警电话你也不打呀？你听说过没有？有很多犯人在犯案之后都会重返现场，来欣赏自己的犯罪成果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说我放的火把我妈烧死了？那不然呢？你第2次回去干什么去了？你也不救火，你眼睁睁看你妈在里面烧死啊！哎，你也看到了啊，现场已经烧成这个样子了。当时也不是没有人在救火，也有人打了报警电话了。我回去以后，那你说我能怎么办？难道我冲进火场里一起被烧死吗？有人打报警电话就是你转身走的理由吗？啊？给你打了1天电话你也不接，你现在坐在这儿跟没事人似的，你怎么解释啊？我要去见一个很重要的客户。见客户比你妈妈的死活还重要吗？郑警官，你有孩子吗？你知道养一个孩子有多难吗？你有没有那种身不由己的时候啊？我跟你们讲啊，我妈对我很好，对佑佑也特别好。虽然我平时对她
态度很差，但是我很爱我妈，我没有任何理由去杀我妈。我建议你查查一路长，我觉得这件事情可能是他干的。那个郝成才绝对隐瞒了重要情况，他重返现场的时机怎么就这么巧？谁会看见自己的妈妈在火场里都不去救？他连自己的妈怎么死的他都不管，只有知道真相的人才不关心真相。主要是我们这次突击讯问时间太紧了，我们对郝成才的了解还是太少。这个人是挺混蛋的，但是他有一点没有说错，张玉兰的死对他来说一点好处都没有。重点去查郝成才这个人的社会关系。对了，当归，还有那个电话，他提到的要去见的客户是谁？回去。好。姐，检测结果出来了。姐，有什么问题吗？这个倒没什么问题。不过我刚才尸检的时候，发现了一件很意外的事儿。重大发现，速来！说说吧，有什么发现啊？张玉兰家是个密室。密室？你们看，这个门，根据燃烧的蔓延痕迹来看，整个门都被泼了助燃剂，也就是白酒。门中心靠近门锁的位置被烧得最严重，所以这儿就是起火点。那你怎么能确定它一定是个密室呢？因为没有人会先把门点燃，再开门出去。如果是先泼的助燃剂呢？他出门再把门锁上，然后在里面放一个延时起火装置。首先，我们在现场没有发现任何延时装置。第二，也是最关键的，你们看这个锁，这个保险原本不会露出来。但现在我们发现上面有助燃剂燃烧过的痕迹，且当时这道锁是锁上的，所以是先锁上，再被泼的助燃剂。如果是故意设计成一个密室的，他先把门锁上，然后泼助燃剂，然后出门再把门锁上。这个保险和这个锁靠得非常的紧，如果有再次打开或者关上的动作，那么上面的助燃剂就会被蹭掉。所以这道锁自从锁上，就再也没有被打开过。
殷有昌家窗户是封死的，真的是个密室。难道不是郝成才，是殷有昌？殷有昌他双腿残疾，天天要坐轮椅的，吃喝拉撒哪一样都得我妈来伺候。现在我妈说要回家，他肯定情急之下要杀人，这事儿肯定是他做的。尸检以后，我也可以确定2件事情啊。第一，张玉兰身上那把水果刀，检测出了2个人的指纹，一个是张玉兰，一个是殷有昌。张玉兰她的血液中的太阳血红蛋白是阴性，但是殷有昌血液中的太阳血红蛋白浓度高达54.3%，足以致死。也就是说，张玉兰她的死因是因为她的心脏处的贯穿刀伤导致了失血性休克，但是殷有昌是因为起火之后吸入了过量的一氧化碳。导致中毒。水果刀是2名死者生前常用的东西，所以指纹的指向性并不明确。殷有昌双手是被绑着的，他头上的伤是怎么来的？我尸检的时候发现他头上的那个伤并不是致命伤，所以可能只是不小心磕到了而已啊。殷有昌双腿残疾，他有能力杀死张玉兰吗？一般常年坐轮椅的人，他的上肢力量都比较强。他想一击毙命站着的张玉兰，而且把整把刀插入他的心脏里面，难度是非常大的。因为张玉兰随时可以躲开啊，真的。啊，我是张玉兰，你拿着刀，你是殷有昌，你捅我，你看。但我捅到了。你所有的前提都是坐着的，但是我站起来我就可以杀到你。这次尸检我发现，殷有昌他的腿部的骨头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而且他的肌肉也是轻微的萎缩。他的神经跟正常人基本是一样的，也就是说，他想站起来，他随时都可以站起来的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我查得特别的清楚，他受伤以后一直坐轮椅，没有人看他站起来过呀。难道他是装的？他想让张玉兰这么一直照顾他？那还有另外一种可能呢 ？PTSD， 创伤后的应激障碍不仅仅是作用于心理上面，也会作用到生理层面。你刚才说殷有昌受伤以后一直坐轮椅，可能那个时候他受到了什么事情的刺激，比方说他的工友截肢了，或者有的工友当场毙命，导致他认为自己也受了很重的伤。这种强烈的心理作用下，即使他的身体机能是完全健康的，但他依然是站不起来的。所以你说，殷有昌的腿可能没有问题，是他自己觉得自己有问题。没错。那他能不能站起来？这个我就不知道了，我没有办法尸检到他的心理状态，但我只能说，他有能站起来的生理条件。要是这样的话，那天当天的情况应该是这样：10点左右，郝成才和张玉兰发生了争执。10点半左右，张玉兰向殷有昌坦白自己想回去照顾儿子一家。怎么？你真的要走？喝酒，喝口酒。现在说不管我就不管我，你可够狠的你！人不能贪得无厌呀。可是我这么多年，我伺候了一头白眼狼。怎么？后悔了？后悔了。你后悔吧你！杀了张玉兰之后，殷有昌终于冷静下来，大概是回想起了这些年张玉兰对他的好，他最终决定殉情。点完火之后，他为了不让自己后悔，还把自己绑了起来。应该是还对张玉兰有感情，他在最后一刻还想去看看张玉兰，但不小心磕到桌角，昏了过去。这样一来，最终现场所有的痕迹就都有解释了。难道心理的影响真的这么大吗？当然了，
生活中还有很多这样的情况，我给你们举个例子啊。比方说，有的人在国内吃面食健健康康的吧，去了国外之后，了解有一种叫做无麸质饮食，你们都知道吧？对。然后他就无麸质饮食是什么呀？通俗的说，就是把面粉中的面筋筛掉。就是烤面筋的面筋。对，下次这么说就行了。别打岔。这个世界上呢，确实是有人是对麸质过敏的，所以才有这种饮食。但是有一些人在国内的时候吃麸质其实是不过敏的，去了国外以后产生了一种归依感，他会觉得其实我以前也是对麸质过敏的，然后把一些小的毛病啊全都归咎在麸质上面。结果当他真的吃到以前不过敏的面粉的时候，他就产生了过敏的反应。原来食物过敏也会被心理影响。没错。我锅里还给你烧着虾呢，你最爱吃的。河西。所以他们不是麸质过敏，皆是心理上的。至于生理上过不过敏，需要进一步检测。但是如果你不告诉他面粉里面有麸质，可能他吃了真的没啥事儿。啊，这么神奇啊！喝不了水，我对虾过敏，快点！你看我的是不是红了啊？红了吗？红了。话说回来啊，这个案子还得查。现在有2点：第一，应昌的杀人动机到底是什么？第二，就是他到底能不能站起来。你这儿泡面吗？饿了啊，饿了，晚饭还没吃呢，就被你薅过来了。这样吧，去我家，我给你们俩做面吃。呀，小兄弟挺热情的呀。你真的确定让我们去你家呀？对啊，你去过啊？没去过啊，但不去我都知道他家什么样。走吧，一起去啊！先说好了，第一次去你家不知道给你买什么，看看缺什么再给你买啊。哎，你俩在外面等我一会儿，我进去收拾去啊。哎，不用那么麻烦。这小秋雪挺有包袱的。快点儿！来，请进，打扰了啊。哼，你这有什么好收拾的？进吧，鞋不用换了啊。小雪，你家这是大豪宅啊？我们家没有凳子，坐这个了。没事，挺环保的。他一直这样。对啊，从小到大从来都这样。这小兴许的风格还挺别致的。哎，行，别忙活了啊。那个我参观一下啊。行，那我弄菜吧。哎，受累了啊。没事儿。这还挺爱看书的。哎，老许，你刚刚自己在屋里的时候，是不是把这没用的家具都从这窗户给顺出去了啊？嚯！哎，老许，你还有这爱好呢？啊！用不着你打下手吧？不用，自己可以。那行，那我就把这当自己家了啊。家伙，哎，这小晴雨那劲儿有点劲儿的。哟，这还有一屋呢。哎，川儿，来，你看，这就是他们家那旧案吧？之前你一直问我，他为什么那么在乎那个案子里死的到底是谁，就是这个原因。你跟我说说，他们家这案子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很多年前，童生的父母因为爆炸引起的火灾，都死在家里了。
童生侥幸逃过一劫，一场爆炸判定为意外，但童生一直都不相信。后来他就被送到了我妈妈开的福利院，所以我和他算是一起长大的。再后来，他就去了消防学院，学了火调。所以这案子他一直没有放下。他一直在查，但是案子也一直都没有什么进展。不过前一段时间，他特别兴奋地告诉我，他终于查出来这个案子是和韩氏集团有关，特别是和韩坤、韩佩有关。只要是能够攻克韩佩，这个案子就会有突破。可是韩佩，他已经死了呀。对啊，他应该很难过吧？我就是不想看他这么难过。这些事情压在他的心里，都已经让他有点情感障碍了。所以我一直劝他，希望他能放下。但他这个性格你也知道的。那肯定放不下。这要换我的话，我也想知道真相。你要干嘛？你想干嘛？别管了。哎，你可别瞎闹啊！听到没？哎呀，我知道。河西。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创伤后的应激障碍不仅仅是作用于心理上面，也会作用到生理层面。哎，川儿，他家这豪宅，要不然咱俩给他送点东西吧？他呀，从小就喜欢这么好。你要是送东西，他肯定不要。是他性格。哎，那找个由头呢？他什么时候过生日啊？他过2天就要过生日了。那不正好吗？不行，他不喜欢过生日，他从来都不过生日，因为他家的案子就在他生日前一天发生的。人得往前看，那走出过去都得需要一个开始的。我看他最近状态挺好的，他都能把咱俩叫到家里来吃饭了。你放心，这事儿有我呢啊，我一定给他安排的明明白白。不行，他真的不喜欢过生日，万一跟咱翻脸了怎么办呀？哎呀，试一试，万一呢？那万一走出过去了呢？咱俩给他安排一个难忘且有惊喜的生日。哎，但是咱俩没他家钥匙啊。他家的备用钥匙，我永远都有一把。这不就妥了吗？你为什么有啊？老许，这饭好了吗？饿了啊！马上好了。哎，你电话响了，支队长打的。啊，来了。哎，彭志。啊，行，没问题，你说。本子没关。没事儿，他没看见。怎么没看见？他瞪我了。哎，闻着他做挺香啊。光知道吃。没问题。好，同志再见。好吃吧？我告诉你，童生就只会做面，但这面做的绝吧？尤其这卤子，
你要吃饱给我挑点啊。你恶心吧，我都吃上了。不嫌弃你？我嫌弃你。这卤的真不错。快，老许，给我拿水，我对虾过敏。水。我锅里还给你烧着虾呢，你最爱吃的。老许，走左边。下次再分不清的时候，你呀，摸摸这边。这是左边。什么呀？跑！河西。刑侦大队陈野。对，案件的基本情况就是这样。我们尽快结案，等报告出了，我找人给你送过去。好的。如果案情的确是一名死者杀死另一名死者后自杀，我们将不会提起公诉。好，我了解了。对，郝生才之前说火灾发生时接的电话，和后来见的客户我们都核实过了，确实一切属实。陈队，郝生才来了，忙去吧。哎，谢谢。让一下，谢谢。警察同志，我来开死亡证明。救火不着急，开死亡证明倒挺积极的。您这什么话？救火有消防员呢，也轮不到我呀。再说了，我这也是按流程办事啊。我妈善后的事儿有很多地方都需要这个死亡证明。你们这刑侦大队办事效率不能这么差吧？案子还没结呢，走流程呢，着什么急啊？那请问这个流程什么时候能走完？不知道，等着吧。哎，你这人什么态度啊？你们领导呢？我找你们领导。来那屋去吧。行，我不跟你吵，好吧？你这样，你给我留个电话，有什么事我找谁啊？110。开会。哎，来了。不是。接过。借过一下，借过。什么态度啊？喂。怎么样了？死亡证明开了吗？没有。你不是说有办法吗？怎么还是不行啊？哎呀，办事总要讲流程的嘛，那事情又不是我一个人都能说了算的。那怎么办啊？再等等吧。行吧，行吧。在呢。哟，你怎么来了？找你聊聊案情。聊什么？案情？不是你什么表情啊？这不建立合作机制了吗？聊案情很正常。不，你以为我找你干嘛？没什么。那聊我听听。那个，你不是殷有昌具备起身作案能力吗？那杀人对有动机，咱们得去查吧。老薛，
你是特羡慕我们的刑侦的风采吗？还是你觉得这个火跳不是你终身的事业呀？我这都快结了，你还捣什么乱？你真透了！我这还忙着呢啊！哎，等一下，问完你这个问题我就走。你说，你是叫申野啊？我叫许同生行吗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你一直叫申野。那我不叫申野，我叫什么呀？没改过名。不，小兄婿，你这是怎么回事啊你？我这还忙着呢，我没改过名。查过吗？查过。这个小兄婿莫名其妙。对，哎，当归，这儿呢。来。沈队，你跟阿姨又来了，问我们为什么把郝成才放了。完了，最不冷静来了。哎，你没跟他说呀？我们没证据，没法抓人。我解释了，他不听啊。而且到饭点了，这薅羊毛怎么往一个地儿薅啊？那你这样，你陪我去一趟吧。哎，沈队，我还有事儿啊。黄七，啊，来了。早知道不叫小兄婿走了。叫我。你没走啊？我现在也可以走。让我进去！你们怎么把郝成才给放了？走了。哎，别走，走，不去了吧？我跟你说有好事，不耽误你事儿了。不耽误，走。阿姨，知道您好这口啊，特意给您准备了其他的口味，您看看您想吃哪个，我去给您泡。你别以为这样就能收买我，我不缺这口。今天我跑到这儿来，我就是要问你，你为什么把这个郝成才给放了？阿姨，您先别着急啊。经过我们的调查，现在所有的证据都证明他没有问题。不可能，他肯定是有问题的，他不是个东西。你为什么这么说呀？我太了解他们了，我跟你说吧，就我这玉兰姐以前跟我这说呢，哎呀，我儿子一年这工资可是不少挣，你是不少挣了，我玉兰姐是吃上了还是喝上了？反过来，我玉兰姐整天脚不颠地儿的，在他们家是做家务，是干这个干那个，伺候完老的伺候小的，完了还不够，还得去这个郝成才他们单位去做这个清洁工。哎，阿姨，您等一会儿。这张玉兰不是退休了吗？怎么还去郝成才公司做清洁工啊？是退休了呀，可是这个郝成才他就老说，他说我这玉兰姐呀，这大把的时间啊没事干，所以他把这个玉兰姐就放到他们那儿去做这个清洁工。一个是让我这玉兰姐自己能挣上钱，还有一个就是顺手呢帮他看孩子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。那个任佑昌和张玉兰他们俩感情怎么样？是不是因为这些事儿总吵架呀？没有，他跟老应俩人关系其实挺好的。他这事儿是怎么回事？郝成才2岁呀，他这爹就没了，不是吗？你说一个女的带孩子多不容易，他后来就碰上这老应了，俩人感情挺好的。可是呢，郝成才跟老应合不来，见一回是闹一回，见一回是闹一回。为这事儿呢，我这玉兰姐啊跟这个老应还分开过那么一段时间。可不是怎么后来又到一块儿的时候呢？这老应这腿又不行了，你知道，这老应就坐上轮椅了。哎，阿姨，这几年您见过应永昌站起来吗？我没看见过他站起来，那腿有毛病怎么站起来呀？您确定他站不起来是吧？就站不起来，站不起来。他站不起来是站不起来，可他是照顾这个家的。我这么说，我跟玉兰姐呀，我们小时候我们爱闹、爱玩、爱跳、爱吃糖。玉兰姐后来糖尿病，为了省那……等，她有糖尿病了？是呢，她为了省那个打针的那个胰岛素那个钱，她都不吃糖了。蛋糕，啥？蛋糕。你听我说呀，你们不会怀疑这老应啊？啊，没有，阿姨您继续说啊。还舍不得走啊？这样跟我抢饭碗？你去查一下张玉兰的病史，现场证物里面发现了烧焦的蛋糕包装。张玉兰有糖尿病，郝成才在回家的时候看见张玉兰在吃蛋糕，经过调查，蛋糕是普通的全糖蛋糕。他们在一起生活这么多年，他不可能不知道他妈有糖尿病吧？一个看到自己母亲家着火转头就走的人，
他能在乎什么呀？他在意什么？他在意死亡证明。他今天上午的时候还来找我，急赤白脸的要开死亡证明呢。死亡证明？啊。哎，刚才李阿姨说郝成才和张玉兰是在一家公司。走啊，去看看。走。哎，你好。什么事儿啊？没事，别紧张啊，我们来了解点情况。张玉兰是你们这儿的吗？张玉兰？谁？张玉兰啊？我给你看张照片啊。就她，你们这儿一清洁工，半个月前辞职了，好好想想。哦，他呀，他这人来了就干活，到点就走，他怎么了？他跟你们郝总监不说话啊？郝总监？怎么问起郝总监了？郝总监跟他说什么话呀？哎，你们郝总监今儿没来吗？没来。不，你查都没查，你怎么知道他没来啊？我们公司谁来了谁没来，我还不知道吗？再说了，郝总监平时手表、皮鞋都不重样，衣服都是量身定制的，谁还记不住呀？哟，你们郝总监家里条件挺不错的呀。品一小区3居室，再加2辆30万加的车。哦，对了，前2天听说他们家小孩刚转进百斯特国际学校，那可不是光有钱就能进的，不说是富豪级别了，也是很不错的喽。哎，不是，你们这公司待遇挺不错的呀，就他一个总监，一年能挣这么多呀？这年头谁靠工资过日子呀？平时郝总监大手大脚那样，一看就是富二代。听说他妈妈在新西兰养老呢。爸，真不是我说你的，你看你这出来玩，你这穿的什么呀？这是？这2天啊，有点忙，我都没来得及找。忙什么呢？又忙活那老头是不是？别老老头的，给我把这个脱了能好点吗？这样的。老公，快过来，我找人帮咱拍张照。啊，好。爸，走，一块儿拍照去。我不信。哎呀，走吧。哎呀，哎呀，着急来就来嘛，快点，走。不会着急。哎，走吧。哎呀，这位太太，您可以往您的丈夫那边再靠一点。您家保姆要入境吗？要入境的话，还得再往里面靠一点。不是，哎呀，行，你别拍了，我们自己拍吧。不是，哎呀，我突然想起，我不拍了，我那儿还有东西没整理。不是，奶奶，悠，老公，奶奶不找您不找，我们先拍着，人家等着呢。辛苦了啊。笑得再开心一点。人面兽心的东西，早就觉得他有问题了，没想到连自己的亲妈都不认。当妈的这么个儿也够倒霉的。说自己是个富二代，妈妈在新西兰养老，他挺能编啊。那钱哪来的呢？这点工资不够他造的呀。中彩票了？哎，说。沈队，郝成才回家之前又去了保险公司。稍等一下啊。你查查他买的什么保险啊？查过了，他没买过保险。你再查查张玉兰。张玉兰？麻烦查一下张玉兰。
沈队，张玉兰给自己买了人身意外险。人身意外险？好，知道了。圆圆，这个钱得赶紧还了啊！好的，老赵，我知道了。行，我这2天就给你汇过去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哎，谢谢。悠悠，换好了没有？怎么又穿这件破的？不是给你买衣服了吗？穿这件。哎呦，你看这些都是什么呀？你奶奶就爱攒这些破烂，回头都给你扔了。不要，奶奶已经把破的地方给我绣上小老虎了。小老虎？就这个吗？这个穿出去不丢人吗？妈妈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你现在换的学校不能穿这些，会被同学笑话的，知道吗？我不怕被人笑话，我又不喜欢去学校。那穿这件，听话，快迟到了，换好叫我。计较后果，刀山火海都难不倒我，只怕你醒了也看不到我。不同类型的火灾发生时，第一时间的灭火方法，如在家中发生电气火灾，先断电后灭火，最好使用2氧化碳灭火器进行扑救。如果没有，也可以使用干粉灭火器、水基型水雾灭火器扑救。如遇油锅起火，可盖锅盖或使用灭火毯进行扑救，千万不要用水往锅里浇。人不应该因为痛苦而执着，如果记忆令人太难过，痛苦处诉说，就当我只是路过。山路险阻也不敢忘记承诺，命运弯曲关关都能爱过，纠缠如烧不完的漫山野火，都怪春风吹过生寂寞，石头就不该打破，水面平和，沿路美景变成对与错，悔恨像粉心似火，血流成河，忘记爱过恨过全部都记得。